因为这个名字创意来自北京发行的第一批车牌，有本土、老牌、限量的意思。这也是我们的酿酒理念，拥有趣好玩的方式酿出我们的创意。我们每年会酿差不多50种啤酒，其中有四款核心啤酒。啤酒里装着北京的过去和现在，是归功于我们的品牌理念。好好酿酒，天天向上。